有没有装修已经到木工了，还没有开始看投影的啊？我跟你们说啊，你们千万不要再等装修结束啊，或者说要入住了，才开始想着投影仪和幕布怎么装效果好啊。不能说100%啊，但是我觉得至少有一半啊，那样的话都是要返工的，而且剩下的一半里面还有一半是想返工也返不了的。电源、承重、施工的空间，反正只要有一个条件不行啊，就装的效果就不会好。因为水电定位的意义就是要确保投影仪啊，因为你肯定不是摆一台玩具嘛，你花了7、8千，肯定是要有那种家庭影院的感觉，所以要确保投影仪、幕布、音响支架这些都应该根据你家的布置啊、环境光啊，包括美观度啊，最重要的是你想花多少钱，最后能不能得到一个你想要的效果，要先进行一个综合评估啊。提前对各个工种，包括一些外接的设备啊进行协调，我们要力求一个顺顺利利、完美落地啊。那因为我们歌涵投影就是行业里面啊，可以说是专注客厅投影的独苗了。我们卖的是一整套客厅效果嘛，投影仪、主机和屏幕、无线音响这些是1对1定制融合的，而且我们有更多的形态。激光主机是可以隐藏吊顶安装，这是4K 的激光投影，亮度有3300 CVI 流明，还可以做到这么小的体积啊。菲涅尔光学屏幕呢，除了最常见的硬屏，我们也有升降隐藏天花板的，也有地上升起来的，当然也有为了进电梯啊，去到家里再组装的框架。包括音响，我们也有2.0的回音壁啊，也有多声道的环绕版本。大家可能在看效果上可以直观的感觉满不满意嘛？但是如果让大家自己去把这些产品研究清楚啊，那可能装修其他东西都可以不用看了。所以在水电定位前啊，我们一般会给客户出一个点位图。这个图有什么用呢？因为我们是这样远程的沟通嘛，我们在本地的师傅啊可以上门测量和安装，但是方案的细节啊都是我们福州总部的设计师来确认。客户一般只需要确认2件事情，第一是效果，第二是价格。这2点确认以后啊，我们就需要把它的需求落地成具体的尺寸，提供给设计师或者说施工方，确保我们客户啊喜欢的投影方案能够在他家的客厅落地。我现在印象中啊，都比较深刻的是一个大平层的客户啊，本身设计非常漂亮，它是法式装修，一套房子下来装修了8、90万。那因为他本身平常不怎么看投影仪，所以这个客户啊当时跟我说，大部分时间他是需要投影仪和幕布都隐藏在吊顶上的。他的空间中啊，它不仅有吊灯，还要有壁炉，还要有石膏线的，把它的空间啊压缩到了极致。所以你看啊，我们看着是一家投影仪品牌，其实我们背后啊，我们售后处理的有相当一部分是装修点位的问题。所以大家如果要马上开始装修的，而且你已经确定要装投影仪的，一定要把我这条视频看完啊，你真的感受一下这里面的细节，特别是电源、承重、尺寸，真的好好去设计一下。最后呢，看一下你到底需要哪些东西，最好是在你的设计师啊他出施工图之前，我们就先定好投影仪的点位方案，这样让现场的工人师傅啊他们施工的时候也有图可以照着做。你千万不要觉得你自己在脑子里面现在感觉好像都记住了，该怎么弄啊，都好像很清楚，但是真的要把你自己的想法传递给装修师傅啊，就兼顾各种施工困扰，我觉得往往都是差强人意的。反正我们售后的报表来看啊，也经常要处理一些意外情况。所以说，如果你是真的确定要做投影仪，装修开始的水电定位啊，真的是很重要的一次沟通机会。水电定位没有问题，后面方案落地啊，也基本就没有问题，等着看投影仪的效果就可以了。